欢迎来到39热炒店。那今天为大家带来什么样39块的料理？我们今天做个蛋料，那也不要做煎蛋，像什么菜脯煎蛋啊、九层塔煎蛋啊，其实小朋友都吃腻了，不喜欢吃。我们今天做一个玉子烧煎蛋。那我们怎么做？我们的食材有这个鸡蛋3颗，21块。那我们就来制作。那这3颗的鸡蛋，我们要先把它打散。下一点热糖，盐巴是糖的1半。吃起来甜甜新鲜的，才会开胃。来，我们加一点这个太白粉的水，会比较好煎。那如果说没有太白粉的话，用面粉也是可以。那为什么面粉呢？它吃起来口感比较扎实一点。把它打散哦，很均匀的，这一定要打散。把它的筋啊，蛋其实有筋，把它的筋都打到断掉，然后稍微有一点巴巴的这样。拉起来不会看稀就可以了。那其实啊，很多妈妈会觉得说在家里煎玉子烧其实不好煎，不会，等一下看着我们的手把技巧来煎的话，就可以煎得起来。那如果说我们有条件的话，去买一个小型的这个不粘锅更好煎。好，那不粘锅我们先预热，预热好了之后下一点油。那油就给它4面，全部都要沾到油。均匀全部都沾到油之后，好下去。好，先让它煎。然后这个时候千万不要去搅拌它，先让它定型。看它旁边这个旁边的形状，其实它都有稍微在凝固的时候，我们加一点秘密武器，由于这个1块30，我们下10块钱的文，大概1/3。把它放在中间，均匀的铺起来。好，翻过来，可以咯。旁边的角落都过来了。可以。好，我们这样有技巧性的好，这一面先翻过来之后，稍微把它挡住，让它慢慢定型。慢慢进行之后再翻过来，慢慢的。为什么我们要做3次呢？第一个，它这个粘液有没有？我们这边有裂掉了，它可以去补它。好，折好之后。开个火，因为我们里面还是生的，所以我们就压它，让它破掉的地方。好，这一面差一点点，对不对？这样。好，翻过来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它下盘。玉子烧啊，我们这里面其实它还是9分熟而已，那我们就让它静置，慢慢的熟了，等等的时候我们再切，切起来才会好看。
看它这个纹路，哦，里面都有爆覆到我。然后切好之后呢，我们就有条件的哦，放一点这个三岛香松，那海苔丝当然也可以。然后葱花或葱丝都可以，哦，带一点颜色。哦，那鸡蛋呢？3颗，哦，1颗7块，3、7、21就21块。哦，鲔鱼只有10块钱而已，所以这31块我们就完成。那这道菜呢，其实我们做起来，放在冰箱，隔天也可以拿出来给小朋友吃。好，那如果喜欢我们频道的朋友们，记得帮我们订阅、点赞、分享，谢谢大家。